这是一个能实现愿望的洗衣机，它不仅能让你成为土豪，还能送给你个女朋友。这个男人只是随便说了一句想喝啤酒，突然他就听到了一声响动，他走近一看，洗衣机里竟真有一罐啤酒，而且还是冰镇的。突然身后出现一位老人，告诉他只要在洗衣机面前许愿，任何东西都会出来的。等老人走后，他好奇地喝了一口，没想到还真是西瓜味的。回到家后，母亲突然给他打来电话，告诉他父亲需要住院做检查，但是检查的费用需要30万。他再次来到洗衣机旁，见周围没人后，就对洗衣机说出了他想要30万，但洗衣机却没什么反应。正当他准备走时，洗衣机出现了响声，他走过去一看，立马打开门把钱拿了出来。这时老人再次出现，问他感觉怎么样。他慌忙的想要离开，却不小心踢到了昨天喝的啤酒。他正准备把啤酒扔到垃圾桶时，啤酒竟诡异的消失了。这时老人告诉他，许愿出来的东西1天后就会消失，但他还是毫不犹豫的去给母亲汇款了。在回家的路上，他碰到了刚认识的小美。经过一阵闲聊，男人决定要找个工作，于是他再次来到洗衣店，给自己弄了一套西服。但他在面试的过程中却非常紧张，最后收到的全是不采用。突然他在桌子上发现了邻居情侣的照片，他心想自己要是有个女朋友该多好。这时西装突然消失，他萌生了一个大胆的想法，会帮你找女朋友的洗衣机你见过吗？男人想找一个让人羡慕的美女，下一秒洗衣机里就伸出了一只细长的手，紧接着一个婀娜多姿的美女就爬了出来。男人想占一下便宜，美女上去就是一个大嘴巴子。他再次来到洗衣机前许愿，这次他想要一个清纯一点的。果然一个清纯的小姐姐出现在他面前，他带着小姐姐买了很多东西，这也是他第一次谈恋爱。他还直男的说让小姐姐去他家里，没想到小姐姐却同意了。他们在一块喝酒，一直喝到了深夜。他觉得女孩喝多了，就故意往她身边凑。他看着小姐姐露出了深情的样子，正当他闭上眼准备亲过去时，小姐姐却只剩一个衣服了。因为只要是许愿出来的东西都会在1天后消失，但他觉得很开心，于是他每天都来洗衣机前许愿，换着各种各样的小姐姐。这天他带着小姐姐逛街，却被朋友看到了。朋友一直跟着他，发现他还给小姐姐买了钻戒。当男人再次来洗衣机取钱时，却被朋友逮个正着。朋友问他钱怎么回事，他却故意编了一个理由。朋友再次问他女朋友是哪来的，男人觉得他管得太多了，就果断的走掉了。到了晚上，他用相同的钻戒送给了昨天许愿出的小姐姐，但没一会小姐姐就消失了。他再次把钻戒装好，准备回去再许一个。这次他不想再找清纯的，而是想找一个性感的。下一秒，一个微胖的小姐姐就爬了出来，而这一幕也被下班路过的朋友看在眼里。只见他把之前的钻戒送给了小姐姐。突然电话响起，他走出门去接电话，而朋友趁这个时候也溜了进去。正当男人接完电话准备回去时，老人突然出现拦住了去路，告诉他洗衣机什么都可以变，就是不能变人。男人问他为什么，老人说因为人会在1天后消失。他觉得没什么就走了回去。而这时朋友和小姐姐已经扭打在了一块，因为他觉得男人已经迷失自我，他决定要帮助男人。突然他被小姐姐推倒在沙发上，他伤心的哭了起来，嘴里还说喜欢男人之前的样子。这时男人赶到，就当他正准备走过去时，朋友对着洗衣机说了一句以前的男人回来吧。突然眼前一黑，男人缓缓地醒了过来，很快他就知道自己在洗衣机里。当他爬出来时，电视里正在播出钱离奇消失的案子。他看着电视才想起来那正是自己花的钱。突然他又想起了老人说的话，1天后地上只剩下了一身衣服。